近距离开枪。就他妈的，我们来谈谈一下好不好？好，谈判。这是我先，你看，这是你叫我看的吗？等一下，先暂停一下。我刚发现一件事，什么事？我刚你在那边不是换枪，我在你在那边已经至少射了10发，没法打中你。真假的？走，走先，不要用枪，不要用枪。饶你这里，饶你。感谢大大，大大你过来追杀我对不对？等一下，大大你这个跟走好的不一样，哎，这个公会我讲啊，你不合适，我的天呀！等一下我要丢出去。